大家好，我是武秋风，我今天要为大家带来《古墓奇兵崛起》。约拿上一集竟然出现了、Lara, glad to see you're still with us. 我也很高兴看到你。山谷四处都是侵入者。Pushing back where we can. If you can lend a hand, you're always welcome. 好好好好好。Trust you. 嘿，哇，这样也可以飞过来哎。我原本以为不行，我刚刚要讲说约拿竟然跑过来，我以为他领便当了、就想说没有死可以回家休息了，想不到他还大老远要跑来送死、让我觉得他这次不领便当也很难呢。你为什么要来送死？其实我还蛮喜欢约拿的，约拿就是一个很开朗的人，我觉得他人非常好，不忍心看他死欸，希望他不会死。我们现在要怎样？要跳过去是不是？嘿，啊，还是到水里了。原本想说跳这些石头可以不用到水里的。发现新营地，这里有新营地，看一下地图。欸，摸一摸地图，更新了，用一下新营地。哦，又有新技术了。被我们干掉了。不死军团，我们有可能欸，我们刚刚也从不死军团，我们上一集也从不死军团手中逃出来的。提升一下技能好了。And thank God Jacob's people found him before he ran afoul of Trinity. I never wanted him to follow me into danger. 升级汽油箭矢，升级，爆炸范围提升。他碎念完了，我们要离开了，我们继续走。前面有人欸，这里是什么人？主线，约拿，约拿是你。You look terrible.Terrible, but happy. I was right, Jonah. Dad was right. Dad is right. Is real. 我们拿到神圣资源了。I wish he was here to see this. He'd be proud of you. 拿给他看啊！我们不是拿到了。Sophia told me what you've done for her people. Lara, it's good to see you, Sophia. 我们成功了。Jacob was waiting for you in the observatory. 我们现在要走回去了。我们的弓箭呢？不见了，不知道收到哪里了。天文台怎么样？雅各在这边等我们呢。我们拿这个五角形的不明装置来了。You actually found it.The founders of Gatesh were skilled craftsmen. 要讲古了。They use this place to view the atlas. 所以我要把这个放到哪里？这里？这个器具里？放下去就好了。Jonah, try those chains. Got it. 要开始了，要开始了。哇，就这样拉上去哦，可以造出什么秘密是不是？出现了，这不会什么世界的诞辰吧？ They must have used this to plan the construction of the city. Like ancient blueprints. 古老的蓝图欸，这样就会长生不老吗？ That puts the center of the city under the lake. But something's not right. The cathedral, where the atlas was, it's on the wrong side of the map. Keep rotating it. 还要旋转哦。Stop. That's it.Gatesh isn't under the lake.
It's under the glacier. The divine source must be there. 我们找到了。How the hell are we gonna get through all that ice? 冰河底下哎。Wait, this path here leads into the city. The cathedral is there, and the tower on the other side. That means the entrance to Katesh must be. 所以我们拿到的只是蓝图，在破解秘密。The entrance to Katesh is here. You knew. 哇，又来了。哇，他们真的很粗暴哎、欸，超级粗暴，人都来了，这个药就得你，得你，得你。哇哇，约拿，约拿好强哦！哇哦！喂！要领便当了，才刚上场而已。Don't come after me! Jonah! No! 又走了，他搭直升机走了。Lara. Oh no! We don't have much time.It won't be long before Trinity discovers the location of the source. But I have to go after Jonah. Even if it means giving up the truth you came here to find. He risked his life to come here with me. I almost lost him once. Not again. Then go. 所以我们要先去救救约拿。雅各没事。雅各这样都没事哎、欸，真的很强哎、欸，我不得不说。所以我们现在要去救约拿，约拿到底来干嘛的？神圣之源已经知道在哪里了，现在就是不要让圣三一拿到就行了。他们人怎么那么多、啊？我不是已经杀一堆了？这里应该要穿。They must be holding him in the old Soviet gulag. I never wanted to go back to. 又要回去苏联营地了。I can't leave him in Trinity's hands now. 营救行动。Hold on. 撑着，撑着。Sophia, are you there? Laura, are you all right? 我还好。I'm up by the old copper mill overlooking the gulag.I'm about to go in after Jonah. 我们要去找约拿了。We hit a stash of weapons near where we first attacked Trinity. You might find them useful. Thank you, Sophia. 他把什么东西藏着？ I'll see you when I get out. 攀爬箭矢，哎，哇，这太神奇了吧！宽头攀爬箭矢，挤满气可以发射，哎，我要先换一下衣服啦，这里好冷哦。感觉好冷，不能再穿小背心了。And the Atlas, but if they think he knows something, there's still a good chance they're keeping him alive. I just hope Jonah can hold out long enough for me to find him. I have to get him back. I won't let him die here. Hang on, Jonah. I'll find you. 换这个。欸，他一直在那边宽头爬，一直在提醒我，我在换衣服啦，很忙的、欸。我们现在要去哪里？去这里。还要我试看看这个是不是 RT 挤满气，用箭矢 RT 挤满气。等一下哦 ，RT 挤满气，然后射进去。哦。然后我就可以利用这一个，哇，哇，抓住攀爬，前往新地点。哦哦，
们走，跳，从这边跳。哦，我们来了，跨过第一个，去第二个，目标就在下面。呦呦呦，滑，转向再，哇，这个高超的技巧，超强，正常人办不到的。空中扭腰摆臀365度，没有到365度啦，反正就是换边的啦，很强，很厉害。这里不会垮吧？会。可是我没有在乎，欸，就直接跳过来了。风暴要来了，约拿，你不要死啊，我来救你了。被我救的人大部分的人都会死，不过你是主角群之一，你应该不会吧？你已经从上一集活到现在了，应该不会死吧？看一下这里有什么，我们的目标在上面，这里有树枝可以摘一下，摘树枝。好啦，我们继续走啦，要走楼梯啦，感觉就不是走这，走楼梯。嘿，跳，咻。这些道路有些真的很不明显。这里又有一个，又有一个营地，哎，之前有发现过，哎。I know。老爸要碎碎念，所以我要集满气，射在这上面，真的可以射出来了。那我们继续往上爬吧。可以呀。哇哦，等一下，这不行，所以要射两箭是不是？这个再射一次，欸，哦，就一箭就掉下来了。哇啊，可以这样，欸，哇，好高级哦，好高级哦，这个好神奇哦，我亲自领会到这把剑的神奇之处了。噔，重型手枪零件，还差一点点。那这一根要射在什么地方？是有东西地方对我射吗？没有。那我们继续往前喽。居然放了一根木头，应该有吧？没道理没有啊！等一下有人死在前面，你的名字叫约拿吗？应该不是吧？我看一下。包包，欸，里面包包有什么？地图已更新，有秘密了。哇，这里真的好冷哦，还好我有换衣服，不然我怎么撑得下去？避难处。哦，暴风雪来了，要找避难处，在前面。哇，这里积雪越来越深了，快快快快快，走过去。我们可以的。哦，我们不行了，欸，这么惨叫成这样，还好我们有换衣服，不然真的会冷死。出了地热山谷，就要那个，就要换衣服。I wasn't there when you needed me most. I'm sorry. 爸爸的愤怒。I'll make them see that you were right all along.That you sought the truth, not fairy tales. I'll make it right, Dad. I promise. Lara. 要证明爸爸的那个。It's time. Jonas waiting. 现在看到他有点，那个脸好欠扁。Jonas. 约拿在等我们。为了救约拿，我们要继续前进。我们连弓都拿出来了，等一下应该有一场恶仗要打。约拿也在等我一下，那应该是我们少数仅存的好朋友了。等一下，这里有一把，有个地方可以射，这里，射这里，这有什么好处？我不知道，欸，我的目标不是在上面吗？欸，
我直接挂腊肠在这里。我不要啊！哎哎，我摔死了！看，怎么回事？不是要勾斧吗？直接这样勾不行吗？再来一次看看。我对啊，就是这样啊。你没事在那边挂什么腊肠？真的气死我了，真是气死我了。好啦，走来了啦。莫名其妙。走，小心翼翼侵入苏联设施。然后等一下他们发爆头。奇怪，这里我为什么没来过？真的是走这吗？他们到底躲在哪里啊？我等一下，我以为下面是水欸，结果不是，下面原来都是万丈深渊。我们就在这边一直跳。哇，这个洞这么小，罗拉竟然过得去欸。哇，有够厉害的，追踪圣三一欸，抵达，沿着索菲亚的通道抵达圣三一的。好好好，沿着你的通道走，一定会到嘛，对不对？可以，可以。哦呦，没问题，没问题。爬上来了。Jonah must be up there somewhere。就那一颗球是不是 ？Extraordinary. The divine source. It's in the center of the old city, buried beneath the ice. 哦，他们也在破解。I will notify the dig teams and prepare the transports. Our men encountered the Deathless Ones in the archive. This will not be easy, brother. 不死军团。The holy path is not meant to be easy. Are the men aware of what they will face? No. But they are prepared to fight and to die for the cause. 约南还活着吗？ That's all we need from them.Constantine, now that we're so close to the end, we've only just begun. I'm afraid Trinity is just using us. What if they don't intend to let you keep the source? We should prepare. No. We must have faith. 我们要有什么信心？ I wasn't chosen by Trinity. 不然是什么？ Once the source is mine, it won't matter what they want.I will lead God's immortal army, and you shall live. 所以他会背叛圣三一欸，互相利用来利用去。他们破解的速度其实也很快欸，不像我们。Constantine, the prisoner is awake and ready for questioning.囚犯醒来了。约拿醒了吗？他讲的是不是约拿？哎，赶快走，赶快走，赶快走！约拿，我来找你了。我不知道是不是走这。为什么要走这？其实我们就跟超人一样，我们可以从大门直接杀进去，应该也不会有事吧？对不对？跟超人一样。没办法，他要我们走这，我们就只能走这。嗯，好可怜哦。那么迂回的道路，走到了。怎么了？ Tracks. 什么踪迹？哦，扯那个轮胎的印子。这里有一个路，有一头路。哎，一箭射死哦。哇，有集气管不一样哎。现在我会集气哦。以前我射了这么多箭都没有在集气。现在会集气了，一箭就可以杀死一头鹿，还拿到鹿角，真美好。等一下，前面又有人了。We expecting company? Croft might try to rescue the prisoner. Command wants everyone. 在哪里？哦，在这。Why don't they just kill him? He might still know something. 保持警戒。Constantine will find out soon enough. 哎，他站立定了，立定就爆头，立定爆头。这里有人，哇！爆头！
哇，两个爆头，我可以站起来了。罗拉在没有敌人的时候就会站得直挺挺的，有人的时候就只能弯腰驼背走路。杀死他们摸尸啊，摸完了顺便摘这个莓果。我们现在要去哪里？我现在最常讲的这一句就变成这一句话了，就一个约拿嘛，为什么要这么辛苦？我们直接冲过去爆头他们不好吗？好像不行。卡车太重了。我们要在树上，树上跳来跳去。好好好，没有被人发现，没有被人发现。我们现在可以爆头他们吗？我想要爆头他，哎，他不要走啦，一直走，一直走要怎么爆头啦？集气一下，爆头三。我楼下有没有人？哎，另外一个在这，在这，在这。哇，好多人在这哦！不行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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我还是要选一个好地点，慢慢的杀死他们。爆头四，那里好像还有一个人，对不对？先跳下去好了。我去，下来摸尸。我们现在就这样偷偷摸摸的暗杀，暗杀，再暗杀。没有看到人哦，从这边跳上去好了。小心翼翼，慢慢靠近。真的没有什么人欸，想暗杀都不行欸，想暗杀都不行。哎，这里有人。哦，他发现了。哇，爆头五。看到那个数字慢慢累加，还蛮爽的。哎，在那里。我现在只能用手艺精良了，人太多，只能手艺精良。哦，威康因，一个被干掉了。Watch the trees. 我要从高空跳下去。喂，竟然没有！我竟然没砍到他！哦！哦，开始了，开始了，开始了！不要再射了啦！喂！喂！哎呦！哇哇！最后一个了！最后一个了，杀完了。要爬这个墙了，这里哦，又是无线电，我没事干嘛拿无线电？不需要哦。哦，要射箭了，集气，走。他这边每一次要用这个的时候，都会提醒我一下，要爬上不可思议的高墙。爆头，哦，有人呢。等一下，我换一下箭，换一下爆炸箭。会爆炸箭，不要再射了啦。哦，好多人哦，好多好多好多，还有人。哎，没箭了，可恶，居然没箭了。喂，射死你。自从我膝盖中了一箭，没有人了吧？全部都是胎料啊！刚刚那个爆，哎，有人，有人，还有人，在从哪里来的？哎，你死！竟然有，还有人呢、欸！我已经没以为已经没有人了，才在这边摸尸的。哎，这个声音一点都不像没人。
感觉就还很多人，有酒瓶，我上去一下。他们人在哪里？到处都没看到人呢、啊，只听到这个音乐一直噔噔噔噔噔。我要往我哪走？往这走，往目标走，应该就会看到人了。噔噔噔噔噔，目标，目标在这。哦，在这里，人在这，去吧。你为什么要躲起来？啊，害我找得这么辛苦，你怎么没有跟你们同伴一起出来送死？真是可恶，害我找得这么辛苦。Soviet plaque。怎么样？没有办法翻译吗？哦，就这样。好了好了好了，他有讲就好了，我们继续往里面走了。哎、欸，把东西抛下来了。有营地哦。安娜就在这附近，一颗球这附近。我们在提升我们的技能。刚刚斗士，我提升一下斗士技能好了。从天而降杀死了，好，从天而降。哎、欸，差一点点，目前没有油。可恶，有空我应该要去找一下哪里可以挤油，要去挤一下油的。没有油不能升级。这里有营地耶，前面会不会有油？感觉就很有可能。可这里我竟然上不去，为什么还要潜下去哦？这里很冷耶，我要潜到冰川里。今天真忙啊，我可以拖下一个人。歪，我拖下来死了，继续继续继续，还有人在哪里？没有了，刚才不是看到两个吗？哦，一个人在这，我到他背后去暗杀他好了。他这么蠢蠢的，感觉就这样。哎，请来哦，我在这边，脖子在这里，送头的概念。好了，我们拿下他了。结果这个营地一滴油都没有，哎、欸，一滴耶、欸！你们的发电机，你们的车吃什么？竟然一滴都没有，太神奇了！好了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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手艺继续精良啊，手艺又精进了。有人来了吗？噔噔噔！哦，来了来了！ There she is. 嘿，逮你！我砍我砍！哇，这里好多人哦，好多人，快快走！这里好多人哦，治疗一下！赶快走，赶快走！治疗一下！他们应该没发现我吧？怎么可能没发现？又不是白痴，对不对？中了！哎、欸，等一下，中了！哇！他们好耐打哦！喂、欸，射爆他的装甲了！哇哦！再来啊！再来！再来！哇，死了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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有集气管不一样，应该还有一个人吧？那一个人在哪里？哇、哦，从那边射过来了！哇，你光光的，喂，等一下啦，走开！哇、哦，打爆了，差一点点啊，这个。这一瓶刚刚又生出来了，你早生一点，我就可以不需要打这么辛苦了。怪他生太晚，有没有？好啦好啦好啦，摸完了摸完了，摸丝摸完，继续往前走。
约拿你怎么这么难找啊？他们为什么要忽然换营地？搞得我们找你找得这么辛苦。追踪圣餐鹰进入观测站，没有人了吧？走这里是不是？啊，我这一瓶又要抛弃了，很不想抛弃呢。我的爱用就是这个啊！哇，他没有抛弃哎，可以带着跑，可以带着爬上来，出乎我的意料之外。这个是不是东西？是，可以开。开箱。A rifle shell. 子弹。Something unusual about this one. 检视并找出隐藏讯息。底部刻着杀光所有神的主张。神自由主张。哦。哦。就这样。我以后不要再旋转了。旋转了这么久，哎，等一下，我的那一瓶，跟着我走上来的这一瓶，你伴了我许久，我舍不得丢下你，拿着一瓶酒，继续的走。这里面还有什么东西吗？哎，有东西哎，这个当然要摸一下啊，不能因为摸东西就放下酒啊，不能边摸边。哎，等一下，这里有东西。勤学者，信仰的力量，研究笔记。My faith is strong. 操纵的弟弟耶。哦，他现在变成怪物了，那只好由我来杀掉他了。我帮你哦，安娜。这里又有东西是不是？这里有东西，这里又有一个。安娜很喜欢到处留下笔记耶。Laura， 你最好别死哎、欸。Last time I saw you, you were. Damn it, Laura, you better not. 你还不了解我吗？我、哦、听到约拿的声音呢、欸，不会是遗言之类的吧？要往上爬。希望约拿还在，没有死。应该不会死吧？不然罗拉就没什么朋友了。哎、欸，怎么了？约拿要死啊 ！Jonah 被打了。拯救约拿、欸！我们今天的实况就到这边结束哦。约拿竟然在下面还活着，你要撑下去，等我来救你。我们下集再会，拜拜。